大宗商品分析师顾老师，顶尖高校学位，具备十年投资经验，具备全市场多角度解读市场的能力。2018年中国金融 TOP 分析师小组全国三强，个人全国前十二强称号。新华社、第一财经、新闻财经和彭博等多家海内外主流媒体特邀分析师。Hello， 大家好，我是 ACY 希问证券的 Johnny， 欢迎收看本期金融百老汇。昨日亚盘时段，美元指数交投于四个月的高位水平。近期欧美经济大幅分化，公共卫生事件或冲击欧元区经济。从贸易角度来讲，可能影响更大。不过随着国内复工和政策支持，经济有望快速修复，欧元也将多一份助力，尝试止跌回升。在持续的宏观不确定性时期，逢低买入黄金，投资组合中应增加黄金配置。美布两油均创两周新高，因利比亚产量下降，且市场对 OPEC 扩大减产力度预期高涨。同时亚洲股市走高，市场风险情绪回暖。欧元汇率开年不利，出现瀑布暴跌，在新一轮的央行会议纪要公布，贸易回暖的前提下，其是否有望于近期低点尝试筑底？上证指数年后的强势表现已经收复全部跌幅，同时仍在不断向更高的位置进行试探。在留意牛市红利的同时，市场是否会短时间出现修正回调走势？本期金融百老汇我们邀请的是国内期货分析师顾城老师，接下来让我们联系顾城老师。各位投资者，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黄金市场啊。黄金市场应该来说，春节过后的这几个交易日出现了一个比较显著的一个变化，我们来关注一下。首先这个黄金呢是近日啊，它是来到了1600这个关口。这个关口呢曾经在今年的1月8号迅速的达到后，之后出现了一个快速的一个回落，后来黄金应该说是调整了将近有一个月的时间啊，然后再次上冲呢是从这个2月5号开始的。2月5号呢到最近将近是两周的时间啊，它现在是突破了这个2月3号的现货黄金的这个1593的这么一个前高之后呢，在这个18号附近啊是突破了。然后今天呢是测试了一下这个应该说1月8号的1611附近的一个前高啊，现在还没有突破前高，但是呢已经突破了1600关口。那么投资者对于黄金的这个理解呢，首先要结合一下现在一个宏观的一个环境啊。现在的环境呢，不管是从中国国内的一个在疫情下的这个央行的一连串的举措，大家也结合啊这个 A 股的这个表现，大家能看到啊 ，A 股是从这个二月应该来说是年后的第一个交易日惨跌之后，只花了两天的时间就开始企稳，并且出现了一个暴力的反弹。截止到前天吧，因为今天是跌的嘛，前天的话 A 股可以说是收复了这个年后的这个暴跌啊，将近10%几的一个断崖式的一个千股跌停，是2000多只股啊，3000多只股吧，全都跌停啊，这种情况收复了。所以说呢，现在宏观的环境就是可以理解为就像量化宽松一样的啊，会导致什么呢？导致市场有通胀，这个消费 CPI 啊都会接连攀升啊，央行的一个全球的一个平均水平是2%，但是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啊？最近去超市买菜啊，什么涨幅啊，就不说蔬菜了，就平常的一些东西都在涨价啊，这就是一个通货膨胀的一个现象。那么黄金呢，它作为一个这个稀有金属，也作为一个什么呢？避险货币，它还作为一个投资标的啊，作为一个货币来说的话，它是有这个属性的啊，多重属性啊，避险是一块，对吧？还有就是抗通胀，那么还有一个因素就是避险。那么避险的话，现在是今天有一个重大的一个新闻啊，就是2月19号的美国时间，应该说2月18号出的一个新闻啊，它是对中国的这个最惠贸易国的待遇啊取消，并且呢在多重地方是考验中国，特别是在贸易上面啊，这个美国众议院那个议长啊，经常就是刁难中国，那么最近又在那个这个 C919 这个引擎上面刁难。虽然说特朗普今天是回应了啊，
但是呢，这个对于这个避险情绪来说是有一定的这个促进它黄金避险的功能，所以黄金啊近期总体来说是有比较强的一个预期的支撑啊，所以说投资者呢近期黄金呢可以去找一些啊回调位去加仓啊，都你之前没有做黄金的多的话，那么现在有没有好的点位呢啊？顾老师个人觉得话是结合短线来说的话，注意好这个风险可控的情况下，你可以回调。等我们就拿现货金为例啊，现货金大家可以看这个图里边啊，现价呢是在这个北京时间这个19号的晚上8点钟以后呢是在1600左右，那么回调到什么位置呢可以进呢？那么第一目标位就是1595附近。为什么这么说呢？这个线是一个一小时级别，未来应该说是十个小时交易窗口期里边它是一个均线的一个支撑位。如果黄金出现了卖盘，那么它现在下跌的过程中在暴跌的企稳位，那么第一目标位就是1595附近，那么第二目标位是一个可能短期内不会到，但是万一到的话大家也可以留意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买点，是在1585上方。但大家记住1585是一个什么位呢？是一个重要的支撑阻力位，这个位置不破，那么黄金在这个位置上方就看多。但是这个位置如果一小时级别上跌破了以后，它未来的四个小时内收不上还在跌，回抽1585怎么办？那么就这个多单就要考虑减仓或者说是反手空了，好吧，大家关注这两个点位啊。接下来啊我们来看看其他品种。好了，各位投资者朋友，我们来关注一下来自于股市的一个走势。结合 A50 的走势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从这个国内的这个交易是从2月3号开始的啊，国外可能这 A50 它是偏连续一点啊，那么但是从这个 A50 的走势来看呢，它是2月3号一个低点之后呢，来到第二个交易日是低开，后来出现 V 反，它已经基本收复了这个节前1月23号这个应该说是那个大年夜的那个一个跌幅，那么将近于10%以上那个股指的反弹，那么也就是说现在市场是从一个极度的一个悲观的一个情况，通过应该来说是政府的干预啊，加上那个这个一系列的这个举措，包括那个券商连夜叫停这个融券啊，虽然现在是恢复了哈，但是基本上融券呢就是做空的力量是比较薄弱的。股指的话，国内的这个应该来说是现在是属于一个做空的力量是不如这个净买入的，所以是出现了一个北上资金净买入这么一个情况啊，就是外资在抄底。那么其实上从长期来看的话 ，A 股的确是结合美国市场啊，包括其他的一些国家的一个指数，中国的这个股票是一直是属于就是不是特别的涨的，不是特别给力。虽然19年对吧？19年四月份之前它有一波让人非常那个欢呼雀跃的一波上涨，曾经 A 股是达到过上证指数达到过3400的啊，现在呢突破了3100之后呢，大家看到了这个节后是大跳水，直接冲破了跌破了前低，来到了2685。那么 A50 的话现在也是一个一样的节奏啊，那么基本上 A50 的操作还是要结合上证来看，因为 A50 就是上证的50只最大的一个代表性的成分股的一个编辑出来的一个指数嘛，它是一个上证指数的一个影子，也是一个比较代表性的。那么接下来操作的一个思路就是很简单，就是基本上就是往下调整啊，调整了以后就可以去找机会去买啊，就是这么一个操作思路，好吧。基本上那个 A 股呢是震荡上行的一个思路为主，简单这么说一下。好的，各位投资者，我们再来看看欧元对美元近期的一个走势啊。欧元对美元的话，我们看到从这个2月1号开始，也就是英国脱欧后第一个应该说是交易日对吧，截止到2月19号的晚间啊，北京时间晚上9点钟，它是处于一个可以说是一个机构做空的一个price action， 就是一个价格走势啊。这么一个走势的话，近期我是有留意到有一个小双底潜在的形成啊，小双底即将反弹以后它的一个突破位就是在1.08
1.0800 这个整数关口，那么它反弹的目标位就是前高，也是我们这个截图中的黄金分割的这个80.90% 的位置啊，就是前高附近，也就是在1.0840附近啊，这个位置反弹之后呢，我个人还是虽然说欧元大家可能做空的人或者说做多的人都是看空的哈，因为最近的确是这个过去的将近大半个月都是在下跌，而且这个趋势非常明显。但是呢，如果说大家要比较前瞻性的去看欧元的话，那么欧元不可能就无止境的下跌，对吧？那么它在这个英国脱欧之后呢，的确是走弱了啊。加上呢，最近呢，欧元区的这个贸易啊等等，受到这个供应链中国的这个货品，对吧？它的一个断供，那么很多时候呢，就导致经济的不明朗。那么相对来说，自给自足能力比较强的那个美洲呢，那就可能美元指数呢就比较强劲，对吧？再加上美国一系列的骚操作，导致这个正常的欧元经济就受到了挑战。那么现在欧元走弱。但是呢，我们看到长期来看的话，一小时级别上面，我们看到这个欧元呢，现在是处于一个斜边位的一个打压。那么斜边位一旦被这个涨破之后呢，我们看那个这张截图的这个绿颜色的一个示意图啊，它就是一个未来突破的一个走势的一个大概的样子啊。突破双底之后呢，双底之后呢，它上行之后呢，可能会假突破一个前高，再回踩这个斜边位，然后呢，再往上走。能走多少呢？我们就看一下那个黄金分割位。黄金分割位呢，就是给大家一个参考。尤其要注意的是，这个反弹的50%的位置，也叫牛熊线啊，是位于1.09440附近，相当于现在的这个关口啊，在反弹150个点不到。所以说，欧元近期呢，就是说也不要太乐观啊，对于反弹不要抱有太大希望。虽然是反弹是个大概率事件，那么继续往下跌的可能性有吧？有是有啊，但是可能性呢不是特别大。现在应该来说的话，欧元的话已经是迫切的需要一个反弹，它继续跌的话暴跌的可能性不是很高。所以说对于现在去做空欧元，顾老师这边是不是特别的支持啊。我个人是看这个双底成立的反弹思路，好吧，大家注意好风险啊。近期的话应该来说是欧元来说的话是可以关注一下啊，关注一下参与这波反弹的操作。谢谢顾城老师关于上证指数啊，包括呢后面欧元行情的一些观点分享。在之前的节目中，咱们大家呢也特意留意过比特币行情近期的走势。在昨天的这个走势中呢，比特币行情出现小幅回调之后，继续去向上尝试一个进攻。那么现在来看，从技术面上，比特币行情整体的通道线表现良好，并且在高位的位置并没有出现明确的反转形态。后市在避险需求暂时得不到缓解的情况下，比特币行情会再一次向前期的平台高位进行尝试，并且呢有非常大的几率会延续走势一段时间。以上就是本期金融百老汇全部内容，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